大家好，这几天呀，家里几个小孩因为经常乱吃零食，所以导致喉咙那里呢老是有一股痰，怎么咳也咳不出来哈。然后去医院看了好几天，也不见好转。说实话，作为家长还是挺着急的。为此，我特地去咨询了一下我们村里面一位80岁的退休老中医，他告诉我，其实特别的简单，因为在我们农村呢，有一种植物，虽然外表不起眼，用途却相当的强大，被他们称之为化痰止咳草。像这种植物啊，应该很多网友的家乡都有，只是大家对它不了解。所以等一下带到这个厂子，准备去采挖一些，顺便带视频前的网友们一起来认识并了解一下，说不定大家认识到以后呢，能够帮助到身边有需要的人。刚才呢，碰到村里面这位在这边种菜的大娘，她告诉我，在前面不远处的马路旁边呢，就生长了有一大片哈。而且前段时间她也采挖了一些回去给她的孙子用，没想到效果真的是一级棒。咱们呢就赶紧去那边找找看。哇塞，刚才那位大娘果然没有骗我哈，在这个马路旁边确确实实生长了有一大片，而且现在这个季节呢，它已经开出了这种粉红色的花朵，然后已经结了果实，看上去呢特别的漂亮。因为它是多年生草本植物，同时也是很好的药材，全株都可以入药，在《本草纲目》里呢也是有所记载的。来，赶仔朋友们近距离看看它的植物特性。大家看，从那个位置啊，一直延伸到这边，全部都是。说实话，这么大一片的小伙活了30岁还是第一次见。镜头呢往前面推，是的，你没看错，你也没搞错，这种呢就被我们当地老中医称之为化痰止咳草的植物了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它开出来的花朵哈，是这种粉红色的，看上去啊是不是特别的漂亮？然后它的一大植物特性就是它的花朵呢居然是从果实顶端长出来的，然后它结出来的果实呢看上去有很多这种毛刺哈。然后这边的话也有一些还没有开花朵的果实，看一下，哇塞，真的是非常的美观。然后它的叶子呢比较小一个，就像手指那么小，正面的纹路啊非常的清晰，反面的话就比较泛白一点。它的枝卡呢是这种红色的哈，是不是？等一下呢，我挖出起来给朋友们看看它的根部长什么样子哈。说实话，像这种植物，它的挂果量还是挺惊人的，非常多这样的带毛刺的果实。等这种果实成熟以后呢，就会变成黑色的，也是可以吃的哈。相信在农村待过的朋友应该都吃过。咱们采挖这种植物的时候呢，一定要小心一点哈，不要把它的根系给损坏掉了。因为上面太多泥巴了，等一下呢，我清洗干净以后，给大家看得更加的清楚哈。把这个泥巴呢填回去。清洗干净以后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呀就是它的根系哈，特别的长，然后主根旁边呢长了很多这种细小的根，说明它的生命力啊特别的顽强。看到没有？只要有竹卡接触到地面的时候呢，它就会长根系出来，真的是一种非常神奇的植物。然后刚开始它长出来的竹卡呢是这种金黄色的，再变成绿色，分支呢就变成这种紫红色哈，顶端的话就开花结果了。看一下它开出来的花朵，看上去真的是特别的漂亮。然后底部这里呢，刚才大家也看到了，有很多这种带刺的果实哈。今天呢，非常高兴带朋友们认识了在我们农村可以说是随处可见、泛滥成灾、外表不起眼的这种植物，没想到用途却那么强大哈。当然，化痰止咳草这个称呼呢，只是我们当地老中医他们流传下来的叫法。不知道咱们在看视频的网友们，你们家乡有没有这种植物？对于它有多少的了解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，相互探讨一下。朋友们也可以把这条视频呀收藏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来认识到它，说不定就可以帮助到身边有需要的人。不过在这里提醒广大的网友，千万不要自己轻易的去尝试哈。好了，等下呢我还要多采挖一些回去，拜拜。